膝盖受伤怎么处理？张江涛，河南省洛阳正骨医院河南省骨科医院洛阳东花坛院区膝部损伤科副主任医师。膝盖受伤以后，第一步要制动，不能再做相应的运动。如果损伤了以后，很多病人就说我要试试看能不能动动，动动了以后看有没有骨折。如果一旦损伤出现疼痛，还是尽量制动，不要做这些尝试。制动完以后，局部的冰敷冷敷要第一时间要用上，冰敷了以后能减少周围的肿胀，可能减轻疼痛。简单的包扎固定也是有效的，如果周围有夹板有托板，可以让膝关节保持一个相对比较伸直的位置，就能避免进一步的损伤。如果周围没有，你把两条腿绑到一块，也是一个相对比较好一点固定的方法。这些都做完以后，还是要到医院里面排除骨折，排除里面结构性的损伤。如果韧带半月板有问题，还是要尽早的处理。在家里面做这些简单的治疗来说，会相对比较积极一点，尽量减少用外用的红花油这一类的药物。家里面好多现在都备有活血的、通经活络的中药，就想着在第一时间受伤了以后要抹这个，越抹可能早期的时候肿得越厉害。它一般在中期做48小时之后，你再用可能就会起到好一点的作用。早期尽量还是不要做这些处理。专家提示，膝关节受伤的处理方法如下：一、早期处理，首先需制动，避免使用红花油等活血药物，可通过及时的局部冷敷和简单的包扎固定，以缓解周围组织的肿胀和疼痛。二、就医处理，早期处理后，建议患者及时就诊，如韧带或半月板存在异常，需尽早进行治疗，48小时后可适当使用活血药物。